连命令人家，人家就是饿了，想吃点东西都不行。呀！哎呦，吃累了。吃累了，是他。韩国时间结束了，往外走啊！好了，走了，拜拜。哎，走了，你起来了。往外走了，听得到吧？时间到了。韩国时间到了，往外走。走动了。时间到了，往外走动，不要急急急便啊，往外走。我刚从外冲进来。靠着围栏的这个脚步很好哦，着了就走了。是的，那个报没拍一张。往外走，这个排队上来了，到后面的有没有人往外走？往外走了，几位？往外走动了，没有听清楚吗？还要站在原地吗？